啊，你们千万要给点面子，说加油就好、啊。对，大加油啊！不要打难听啊！来点赞不要停啊！先把点赞点到1000万，左上角没点关注，一定记得点个关注。我们是每天晚上7点半准时开播，谢谢大家。那是一个秋天，风儿那么缠绵，让我想起他们那双无助的眼，就在那美丽风景相伴的地方，我听到一声巨响，震彻山谷。就是那个秋天，再看不到爸爸的脸，他用他的双肩托起我重生的起点，黑暗中泪水沾满了双眼，你不要离开，不要伤害，我看到像我在这陌生的人世界，不知道未来还会有什么风险。我想要紧紧抓住他的手，妈妈告诉我希望还会有，看到太阳出来，妈妈笑了，天亮了。什么情况啊？后台是没有关原唱还是真唱？一首《天亮了》送给直播间还有所有现场的观众朋友们，希望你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哎呀，这女娃子爆发力这么强吗？来，再来。这是一个夜晚，天上繁星点点，我在梦里看见我的妈妈，一个人在世上要学会坚强，你不要离开，不要伤害，我看到爸爸妈妈就这么走远，留下我在这陌生的人世界，我愿为了建造一个美丽的花园，我想要紧紧抓住她的手，妈妈告诉我希望还会有，看到太阳出来，天亮了，我看到爸爸妈妈就这么走远，留下我在这陌生的人世界，我愿为了建造一个美丽的花园，我想要紧紧抓住她的手，妈妈告诉我希望还会有，看到太阳出来，他们笑了，天亮了。你还在咳嗽啊？我听你一直在咳。哦，不是没事儿。你是到底是干什么的？我是主播呀。上过大学没有？上过。上过。学的什么专业？美声。美声，就是这是你的强项。哎呀，我给你拍一下来。谢谢。先给他拍一下啊，谢谢我们不着急谢谢，不着急。我们的舞台呢玩的越慢越好，不着急啊。谢谢。